我想一天彼此都不追究，想要再次學走，愛陪同成熟後，但是命運讓你每個邂逅，一起走到了某個路口，是敵與是友，各自也沒有自由，位置變了各有道友。問我有沒有，確實有沒有一直躲避的藉口，為什麼帶頭，為何舊知己到最後變不到老友？不知你是我敵友，已沒法望透，被推着走，跟着生活流來，連陌生的是昨日。